小茶，我想死你了。哟，以前的 Bun Flower 怎么找了个这样的孩子扮的？我老公可是 Foreigner， 比你这个不知道高级多少。哎呦，我觉得你说的太对了，咱们中国男人就是不如外国男人，他们不会打扮，赚的钱只知道给老婆花，不像外国男人讲究经济独立，结了婚饭钱都要和你 AA， 多浪漫呢。什么东西啊，我在国外都是喝正宗的美式咖啡的。那你尝尝这个从美国空运回来的咖啡，正宗不正宗？不的，是这个 feel。 小雨，下回接待这种人别浪费我5000年历史的茶叶了，你看板蓝根他也喝不出来。别这样，板蓝根被贬去当药材治病救人也有几千年的历史了，那个时候他崇拜的外国还在我命由我不由天呢。就是 low， 国外的就是好。是我们 low， 我们有世界最长的建筑长城，我们有世界最早的兵书孙子兵法，我们有世界最高的农业种植去西藏，我们的钢铁产量世界第一，我们的港口吞吐量世界第一，我们的大学生数量世界第一，这些你都不知道，你只知道拿着我们的弱项和别人的强项比，你出国一趟带回了一身傲气，却忘了戳戳自己的脊梁，问问那个属于中华民族的傲骨还在不在？现在的国家一天一个样，等到它变强的时候，你和你的外国男朋友可不要来摇尾乞怜。